大家好，我是薛妈，欢迎您来到我的频道。在看视频之前，请给我点个小爱心，你的鼓励是我进步最大的动力。人有两件事情是无法控制，一是打喷嚏，二是咳嗽。春季本就是呼吸道病的高发季，再加上现在气温变化不定，身边的咳嗽、清爽声更是不绝于耳。我的闺蜜就不幸中招了，她形容嗓子有毛茸茸在挠，痒痒的，忍不住使劲咳嗽，还有痰堵，喉咙里咳不出来，要不就觉得有异物似的，痰吐不干净，黏黏糊糊的。小区的刘阿姨也是，总觉得喉咙里有痰，一开始都没有放心上，后来开始咳嗽，夜里也咳得没得睡。千万不要觉得喉咙痛、咳嗽是个小事，你的每一次硬体都可能对肺部莫大的伤害。肺是一个娇弱的脏腑，尤其是口罩3年，所以一年四季都在养肺的关键时期。还有厨房、油烟、空气中的尘埃颗粒、汽车尾气等都会入侵我们的肺部，让我们咳嗽个不停。咳嗽有痰难受，但又怕吃药，治标不治本，还担心副作用。保护肺部又没有副作用，这里不得不提一味神奇的果汁，它就是苹果。苹果对我们的咽喉很不错，却被很多人都忽略了。而且很多人第一感觉都是说，咳嗽不是应该吃梨吗？为什么吃它？专家提示，梨是属于凉性，对脾胃虚弱的人反而不好。苹果不一样，它是属于温性的水果，所以苹果是治疗咳嗽最好的食疗方，一起跟着视频看看具体做法吧。首先准备一个苹果，苹果的功效和作用，第一，可以增强免疫力，苹果中含有丰富的抗氧化剂，比如维生素 C， 这些营养物质可以帮助清除体内的自由基，从而促进我们的免疫系统功能，增强身体的免疫力，帮助身体抵抗疾病。因此在日常生活中适量食用苹果是有助于提高身体免疫力，从而减少感冒、咳嗽等流感疾病发生率。尤其在感冒以及流感的高发秋冬季节，特别是像现在春夏交替时候，多多吃苹果可以对我们预防这些疾病有一定的帮助。它不仅可以抵抗身体的多种病菌能力，还可以更好的保持身体的整体健康。第二，促进消化健康。苹果中含有丰富的膳食纤维等营养成分，这些物质能够促进肠道蠕动，帮助消化，预防便秘。同时，膳食纤维还能吸附肠道中的有害物质，有助于肠道健康。此外，苹果中含有的果胶成分促进肠道内的有益细菌生长，帮助改善肠道菌群，不仅有助于消化的健康，对于防止便秘也有着积极的作用。因此，在气候多变的秋季里，可以多多适量的食用苹果，有助于增强消化，促进身体健康。第三，促进心血管健康。苹果中含有丰富的多酚、果胶和多种抗氧化物质，这些营养成分有助于降低胆固醇，预防心血管疾病。此外，苹果还能够改善血管健康，促进血液循环，使心脏更能够高效的工作，从而起到降低心脏病和中风等心血管疾病的风险。苹果洗干净，把它切成片，切好的苹果片放入一旁备用。接下来准备一个木瓜，木瓜的营养价值、功效和作用。第一，木瓜的性温和，适合任何体质，可以帮助肝脏解毒并改善胃肠功能，还可以疏通经络，改善循环，提升筋骨，调和血压。第二，木瓜的果实含有17种以上的氨基酸以及钙、铁等，还含有丰富的木瓜蛋白酶、番木瓜碱等。第三，木瓜中的维生素 C 的含量非常高，是苹果的48倍。第四，木瓜能消除体内过氧化物的霉素，净化血液，对肝功能障碍以及高血压、高血脂的病都有防治的作用。第五，木瓜碱具有抗肿瘤的功效，可以防止人体致癌物亚硝酸胺的合成，对淋巴系白血病细胞具有强烈的抗癌活性。
第六，木瓜里面的酵素会帮助分解肉食，减低胃肠的工作量，帮助消化，防止便秘，并可预防消化系统癌变。第七，木瓜能均衡强化青少年以及孕妇妊娠期的荷尔蒙生理代谢平衡，润肤养颜。木瓜洗干净去皮，去掉中间这些籽，切成块放入一旁备用。接下来准备15克百合。百合的功效和作用：第一，滋阴润肺。秋天空气中的湿度降低，许多人都会出现喉咙干涩、咳嗽的症状。百合干具有很好的滋阴润肺的效果，能够有效缓解因干燥引起的不适。百合干中含有的多糖成分能够帮助改善肺部的水分，增加肺部的湿润度，减少咳嗽的发生。第二，改善睡眠质量。在秋天昼夜温差加大，很多人都会因为气温的变化而频繁醒来。百合干泡水喝可以帮助舒缓神经，提高睡眠质量。其天然的成分能够安抚情绪，缓解紧张和焦虑，帮助快速的入眠。第三，增强免疫力。随着气温的下降，秋冬季节是感冒和流感的高发期。百合干富含多种维生素，特别是维生素 C， 对增强免疫力有着显著的帮助。坚持在日常饮用百合干泡水，可以为身体提供充足的抗氧化物质，帮助抵御外来病毒和细菌的侵袭。第四，美容养颜。秋季的干燥使皮肤很容易缺水粗糙，用百合干泡水不仅可以从内而外的滋润肌肤，还可以促进血液循环，改善气色。百合洗干净放一旁备用。接下来准备2克罗汉果花。罗汉果花第一，可以清热去火。罗汉果花和罗汉果一样，属于寒性的食物，可以直接用罗汉果花泡水代茶饮用。第二，防止咽喉炎。罗汉果花中含有的低甘露醇这类物质具有一定的止咳作用。罗汉果花性寒，有清热润肺的作用，能在一定程度上祛痰清肺。接下来把这些食材全部放入锅里，加入500克开水，再加入20克红糖，500克开水，盖上盖子，煮上10分钟。朋友们，制作视频不易，一个红心对您来说只是举手之劳，对我来说可以高兴的睡不着觉。这个视频麻烦您帮忙点个免费小红心，非常感谢。时间到，煮好的这个止咳化痰水，把它盛入碗里，就可以慢慢享用。好啦，朋友们，今天的视频就分享到这里。如果觉得我分享的视频对你有帮助的，欢迎您的订阅、点赞、收藏、转发，也非常感谢您的耐心观看。我们下个视频见。